大家好，我是老周啊。曾经有一个调查问，如果给你1个亿，让你穿越到恐怖游戏当中待上1天，你会选择哪一个游戏呢？得票最高的是《生化危机1》的浣熊镇。为什么呢？因为浣熊镇里边就是还相对来说比较安全，如果你不碰到什么舔食者或者暴君啊，你还能活下来，相对来说简单一点。但是有趣的来了，就是有一个地方是所有人都不愿意去的，是哪儿啊？那叫做石村号，那就是死亡空间当中的石村号。因为那个死亡空间的世界观本来就很吓人，因为那石村号啊，本来就是一艘星际的一个行星猎解舰，全长有1.6公里那么长，非常长了非常长了。它是在2446年投入使用的，当时这个舰被称作是人类的救世主，你知道为啥吗？为什么呢？因为当时地球资源已经快耗尽了。就现在就咱一样，就能源是永远是唯一的一个大话题嘛。没了能源之后，人类只能互相残杀，开始争夺资源。因为这个飞船创建出来了，人类所以说能够靠这个飞船去外面去采集矿物，来让那个地球人的生活下来。说到采矿，其实它这个行星猎解舰，你听这个名字也非常恐怖啊，也是非常残忍。石村号的行星猎解的步骤大概是这样的：第一步，先确定这个星球上有没有大量的矿物质，就先不管有没有人啊，没有生命啊，都不管啊，先看有没有矿物质。确定好了之后，第二步呢，就在这个确定的星球的1公里范围内建立殖民地。比方说建立什么空间站啊，或者说那个石村号直接开过去，旁边那个生活了。那第3步呢，就是建造一个叫做重力牵引绳索的东西，这是一个科幻的一个想法，就大概是好几条能量光束，是模拟重力的一个方法，就通过这个重力硬生生的把这个星球撕成一块一块的，星球给破坏掉了，就直接破坏掉，直接把它吃掉。转下来那一块直接送到那个石村号上产矿挖矿，给它进行那个再加工嘛，怪不得叫裂解号裂解舰，就是把这个星球给裂解掉。这种行为是不是觉得有点吃窝边草？就是你地球旁边你吃干净了，你咋办呢？不可持续，也是不可持续的。但是因为这种不可持续呢，人类也是因为这事儿能多活了62年，还是能够那个维持生活的啊。62年之后，这石村号也马上就要退役了。那他们怎么办？退役了之后没事，因为那时候有很多的科技了，因为这个石村号出现之后，人类能源的问题解决了，科技又再上高峰了，又出现了很多猎解舰。就这个石村号已经算是一个比较好的，但是它比较老了，曾经也进行过一些装修，但是你马上退役了。但是在退役之前，这个石村号执行了最后一个任务，就去一个叫做神盾7号的星球来去挖矿，就猎解这个星球上。就因为这个事儿，那诡异的事情就发生了。当时石村号去了之后呢，人类这边突然收到了一个石村号发出的求救信号。那石村号这么大是吧？那个一般来说都没啥事儿啊。人类就派了几名工程师就前往飞船看咋回事啊。但是这帮人一进到石村号就吓傻了。石村号啊，1.6公里长嘛，船员一般来说是有1300名船员。那还非常非常多。对，你一般来说你飞船坏了或者怎么样，你进到飞船里应该是也是有人的。对呀。但是呢，很诡异的是，那个飞船外边，飞船还保存比较完好。比方说你遇到什么星际海盗啊之类的，你飞船就炸了，非常残破，但是没有啊，就整个飞船还挺完好的。但是1300多个人都没有回应，就连个人味都没有啊。那有点诡异。对，就诡异的事就来了嘛。他们这帮人就硬着头皮往里面走，就突然出现一个大怪物。就非常可怕的一个接近于人形的一个变异体，直接把一个人类的胸膛给贯穿了，然后对其他人类展开了疯狂的攻击。是你给我发的那个？对，就那个样子啊，就他那个样子其实有点像是就咱看的《异形夺命舰》里边那个最后的那个那个小 boss 那个样子，非常可怕，有恐怖谷效应啊。这时候人们才发现，这石村号上1000多名船员啊，应该是大部分都死亡了。而且呢，很多人都已经变成了怪物啊！整个石村号就像是一个炼狱啊！为什么这么说？因为这个石村号中的怪物，它就有一个可怕的名字，叫做尸变体。简单来说呢，丧尸吗？不一样。你看，咱们就说啊，丧尸啊是脑子坏掉的人类，还不太可怕。尸变体就是被复活的人类。有思维方法，它是有一个统一思维的。这个尸变体可怕的点在于呢，它不是没了脑子依靠本能行事的一个丧尸啊，而是它被某种力量啊，从它的细胞层面上、第一层面上产生了一个变异，
他就死后，他身体又开始了一部分的进化和变异，变成了一个别的东西，长成了一个十分可怕的样子。另一个种族就进化了，那么变成一个和人类看似很像，但是完全不一样的种族了。那就没人性了呗。没人性了。他们的最主要的目的呢，就是杀掉更多人类，制造更多的尸体啊，产生更多的尸变体。这非常非常可怕，就和丧尸完全不能比。所以说，为什么很多人愿意去浣熊镇啊？因为浣熊镇在刚爆发丧尸的时候，那些丧尸还挺温柔的，对，跑得也不快。对，一般拿小刀夸夸划也能划死，是吧？对，因为他们是在细胞层面上被转化变异的一个人类啊，虽然说他们保留了一部分的人类特征，但是和人类可以说完全不一样，这就不是一个种族了。甚至尸变体呢，会好几个组合在一起，变成一个大 boss， 变得更加难对付，说非常吓人，非常恐怖。因为这些特性啊，就是它这个变异的特性啊，大概呢被分为几个种类。你说这个东西还挺神奇的哈，可以弄一个种族，弄出很多种类的样式，多样化，对，非常多样化，就感觉功能不一样，对，功能不一样，就会有工蜂啊，有什么那些东西啊，在自然界中它有一个演化的一个过程，还比较科学的哈。咱们介绍几种。最简单的、最基础的一些变态的就不介绍了。有一个东西它叫做感染者，就是它的样子啊，就像是一个大蝙蝠。你可以看到那个图片上那个大蝙蝠啊，你敢想象吗？它可以通过一个伸缩的嘴巴插入人体，非常快速的把人类转化成一个尸变体。就是你一个人看可能还前面还活着，只要它插你一下，然后下面你就变成尸变体了，那比异形还快，下一秒就变异了。对。咱们前面也说过，因为有一种力量让尸体变成了这个尸变体嘛。但是为什么还会有感染者呢？因为就是想让这个感染速度变快。这个感染者你看着其实它是一个蝙蝠，但你仔细看它其实是人变的。它其实是人变的，能看出来骨骼什么？对，因为骨骼啊变得非常掉散。你仔细看的话，感染者的翅膀是由人类的躯干和腿部变异而成的，就把这人就给掰过来啊，那个直接那个腿变成翅膀，连着肉筋。他们的嘴巴的地方就是人类头的位置，它一般来说头就掉，进化掉了，就没了，只剩一个腔子了啊，腔子外边你的那个肠子或者脊椎变成那个。嘴巴变成探出来的那个口气，对，方便直接那个感染人类。他们呀，你仔细看也没有眼睛，他们感知人类的方法呢，就是类似于那种蝙蝠的回声定位，或者是热成像，咱都不知道了。它有种特别的能力，能感知到未被感染的人类，就把他们直接就转化掉。那他们一般来说转化的人类呢，会转化成另一种尸变体。就最常见的尸变体，大家在游戏中、影视中都可以看到啊，叫做斩杀者，非常非常的形象的一个名字，一听就是杀人的。对，为什么叫斩杀者呢？因为斩杀者的手臂啊长出了锋利的骨刀、骨刃啊，这些刀片啊能够轻松的肢解人类。动画电影中你可以看到，一般的船员如果是没穿那种高级的防护服的话，直接一刀就切开了，自带武器，就是他对直接洞穿你了，而且力量非常强大。那斩杀者呢，不仅能够这样，他还在那个肚子这里啊长出来2只手，肚子长手，对，它方便干嘛呢？就把你抓住。就一般你碰见它的时候，你想跑，啪，2个手抓住之后，另外那个变异出来的刀片直接把你砍掉，近战无敌，近战非常可怕。就他们的移动速度还可以，就不是他不是说非常快啊，但是比一般人要快。他手很长，对，但是他有个弱点啊，那弱点就是他那个，因为他那个手很长嘛，你说手很长，他走路有点那个碍手碍脚嘛，有点碍手碍脚，包括就是他有点颠簸，走路有点拐，就拐了的。但是所以说你遇见他之后，你可以跑，你能跑多远跑多远，但是说偷袭的话肯定偷袭就弄不了，因为他虽然说偷袭弄不了，他还有比他更厉害的。咱们刚才说过，斩杀者是近战无敌，近战攻击。那咱接下来有个变异体叫喷涂者，远程攻击来了。喷涂，哎，喷涂者就是你在远处叭给你吐个东西，就给你玩没玩过那个《群龙之路》里的《群龙之路》里的 Spider 对，就啪一些胆汁，其实它差不多啊，差不多就它这2个有互相致敬的成分啊。他们是怎么回事呢？他们是人类的变异，也是人类哈，他们的肺部产生变异了，就它使得他们的肺部啊能够制造和储存胆汁，神不神奇？就你的肺部直接储存胆汁了，带毒的，哎，
又有毒性。它们的嘴巴呢就变得特别大，就是像裂口女一样张得特别大，就进化的特别大了哈。它们的食道也变得很粗很大，直接呢那个食道就连接到肺部，见到人类直接从肺部到食道啪就出去一个弹针，远程大炮，远程一下打你一下子，非常恐怖啊！就明枪易堵，暗箭难防啊！这如果物理攻击对你造成不了伤害，这魔法攻击绝对让你吃一下子啊！所以说这个地方多恐怖啊！你看又有近战，是又有远程，你怎么办啊？那个远程还是可以建设的吧？对，可以建设，那个声音也很恐怖，它会这样来，恐怖氛围非常恐怖，而且是在一个暗无天日的。有句话就说，在太空中没人能听见你的尖叫啊！这个，如果你认为啊，只有人它能变成这个尸变体，也就错了。那还有别的动物也？动物也可以。接下来啊，咱们就说到这个尸变体中的一个潜伏者的形态了。它们是由婴儿或者猫或狗变异而来的。这为什么叫潜伏者呢？一般你看不见它，非常小，就跟猫狗这么大小嘛。都盗贼刺客，盗贼刺客，而身上呢会长出很多条触手来。这触手强而有力，能让它们快速的移动。可以知道猫的速度移动速度多快，唰唰的啊！它们有触手之后，移动速度更快了。就当潜伏者看见你的时候，它会藏起来，然后慢慢移动到你看不见的位置，爬在墙上，倒挂在墙上，或者是在阴暗角落里，等你靠近它的时候，突然袭击你。偷袭，对，它们呢一般会快速的就抱住受害者的面部，用那个触手咔咔进行打击，那一般人都承受不住。是杀人还是把它变异？就杀人。咱后面就会讲到，只要你死了之后，你迟早会变成尸变体。就你看你自己身体状况能进化成哪一个形态就是了。为什么？咱们后面再说啊。就更加可怕的还不是那个他那个突然袭击你哈。这个东西在前面说过，怪物会说话。会说话。会发出声音。它会发出什么声音啊？婴儿和一种狗类的这种结合的声音，你想想，在一个空间里传来一个婴儿的哭声，对吧？虽然说那个哭声也是提醒你，我来了哟。要第一次的话，可能还会想上前去看看。对，你看主角是个工程师嘛，他是个成年人，因为婴儿哭啊，就会有咱人类 DNA 带的那种保护欲啊，对吧？就是上去看，那完了。一看就记了，所以说那个是孙浩太危险了啊！前面的3个变体可以说还能看出来是人形的，但后面2个有点沾点变态了。他们给整点科技个狠活，他们分别叫做爆炸者和跳跃者。那爆炸者可以看图啊，他的是右前臂进行变异了，他的右手和脚融合在一起了。感觉像好像长个瘤了，病变。对，它的左腿部分呢变成了一个扭曲的肌肉肢体，右手长出了一个非常大的能爆炸的脓包，脓包的爆炸产生的力量就足以肢解人类幸存者。这个是带毒的吗？不是，魔法武器，直接给你炸死。物理伤害。对，炸弹就是它只要靠近你就会爆炸。那它还能活吗？他肯定活不了了，同归于尽。对，就是自爆。对，我不活着，你也别想活了，是这个意思。但是他有个弱点，可能走得比较慢啊。但是最可怕的是，他可能好几个出现，成群结队的出现，那来3个你都受不了。这出来之后，咚一炸，连锁反应，人很难逃。再说一个老六，在这个怪物中，尸变体中有一个老六，可以叫他伏地魔，那叫跳跃者。这种变体啊，很奇怪。一般来说，不是一整个人，或者是一个婴儿或者狗变成的吗？他们好像就是半截身子的人类，有点像七日杀那个。对，躺在地下的那个一半哈。但是它更加恐怖的是，可能啊，它这种变异是让他们更加的往好的一个方向进化啊。他们进化的是这样的。它因为那个半截身子啊没有腿嘛，所以说上肢力量呢极其发达了。你可以看他们的上肢那个肌肉很强，没点几年的举铁功力是练不成这样的啊。他们的手指呢长出了用于攀爬和砍人的爪子，手指很长，所以说它光用爬的就很快。更加厉害的是呢，它虽然说没有腿啊，但是它的脊椎啊变异的最厉害，脊椎和肠子结合在一块儿了，变得很长，而且有柔韧性。我看像蝎子尾巴那个感觉，就而且像蛇，你看蛇在地上移动多快，很难打击到它，闪避很快。对，并且你说的对了，它有个蝎子一样，它脊椎的尾部啊有锋利的刀片，就尾巴就像鞭子，有很大的杀伤力啊。
要带毒的话，那简直太牛了。它可以不带毒，那都很你想想，它给你那一下子，你完全受不了，就那透了，就透了一下而且你说在飞船中没有一个及时治疗的话，那一下子怎么办？确实，对吧？谁给你治？破伤风都受不了，都受不了。对。结合前面说过的这么多尸变体之外啊，当然还有在飞船上，这石村号上还有更多的尸变体，就是咱们前面说过的可以无限再生的尸变体，或者说好几个尸块融合在一块的大 boss 啊，都在这个石村号上，是不是感觉很绝望？活不了。就你在这个世上，哎呀，我穿越到石村号，你就想办法找个好点的姿势记了。我感觉活着是煎熬。对，会煎熬。但是呢，这还不是让你在石村号最绝望的事。那是什么最绝望？因为在石村号上有一个更加可怕的东西，叫做圣印。就这东西啊，制造出的尸变体，也是因为这个圣印啊，把人类文明推向了末日了。就在最后，人类文明就寂了啊！为什么呢？这圣印大概是6500万年前，通过一颗小行星撞击到地球而来的。这个传说啊，这个圣印的到来毁灭了恐龙文明，让人类呢也就诞生了，人类的时代就来临了哈。在设定中啊，这个陨石降落地方在墨西哥的尤卡坦半岛西科苏鲁博陨石坑。这个陨石坑是真实存在的一个地方，它真有这个地方，就传说是那个恐龙灭掉的这个陨石坑。那随着人类的科技发展嘛，人类就发现这个圣印了。圣印到底是个什么感觉呢？是一个印吗？咱可以看图上啊，这东西是个黑色的。黑色的，而且是个双螺旋样式的，恶魔之角的感觉，有点恶魔之角，但还有点那个 DNA 螺旋结构。它本来你看，它就像是一个和基因工程有关系的一个物件哈，而且圣印上面刻着一些不明的文字，就不知道上面刻着的文字是什么，只知道它可能是个文字啊。有文明在上面，感觉是文明创造的，感觉是高等文明创造的，人类就过于乐观了，发现操，这个是不是礼物啊？对吧？说你上天给我个礼物，就给人类的一个大礼包啊，像抓娃娃似的，完了到时候拆开人生的大礼包了哈。结果是潘多拉魔盒。其实一开始人类发现是真的是大礼包。你知道为什么？有科技吗？不是科技，能源。因为这当时人类就发现都没有能源了嘛，当时也是为了能源发愁啊，发现这个玩意儿能产生能量，牛吗？有点核裂变、核聚变，比那个多，因为咱按理说核裂变、核聚变也是消耗资源，总有没的一天是吧？它是凭空产生源源不断的能量，有了它之后，你人类文明的能源问题就解决了，我就不用去猎解其他星球了。不用，也没有什么那个对人体伤害什么的辐射，有，后来有，后来才发现有。对。于是呢，这人类就对圣印展开了研究啊。人类发现这个圣印会散发出一种信号，好像呢也在宇宙中啊接收一种信号。什么信号呢？这种信号啊会让人产生各种负面情绪。很多研究员啊，研究它的人啊，不是自杀了，就是变得非常狂暴，杀人了，变得非常恐怖。一般来研究它一段时间内，整个所有人都会记掉。还有一点说，它会制造幻觉，会让人看到看不见的东西，有点像伏地魔的死亡圣器。对，它你看到不该看的东西，而且呢会经常让一些研究员看到死去的人，或者一些没有发生过的事。更加可怕的是呢，这个圣印所散发出的能量，它是一种病毒式的东西啊，那种能量它会让尸体复活变成咱们前面说的尸变体。从这儿就开始了。就人类已经当时在很早研究这个圣印的时候就感觉对吧，是个非常不对的一个东西，非常恐怖的潘多拉魔盒嘛。咱们不是说圣印能够产生幻觉吗？圣印也更牛的是呢，它为了传播速度够快，毕竟有些人他不会主动靠近圣印嘛，对，要躲得远远的。他会先制造出一批感染者来，就咱们前面说的那个大翅膀、大蝙蝠啊，就将这个尸变体散播出去。但是呢，还是太慢，他觉得还是太慢。圣印可能有意识啊，圣印啊，就通过制造幻觉诱惑了人类。他诱惑你，让你感觉这东西太好了。就有这么大风险，我也要用，因为能源太紧凑了嘛，对不对？人类呢，反而就在这个圣印的诱惑或者带着引号的帮助下，他不知道圣印给他怎么着，你又人类能造出圣印来了，也能造出来一个。人类制造出了和黑色圣印一样的一个红色圣印，而且不止一个，造了3个啊，起码是3个红色圣印，功能一样。
也能让人尸变，功能一样，就是完全一样。因为你想啊，如果是没有圣印的帮助的话，人类怎么能造出一个这样的物质啊？对呀，红色圣印呢也能产生能量，但是啊，它也在不断那个转化着怪物，就和黑色圣印一样，不断的产生尸变体，就和蟑螂一样。人类世界上布满了很多看不见的蟑螂嘛，人类的贪婪呢还想控制这个力量，那怎么办？只能把这3个圣印啊放在那个其他星球上做实验，就先看看能不能控制的。那我先不放地球，那还挺稳妥的。地球人太多了，我找3个星球，每个星球上放一个圣印，我让一帮殖民的人或者科学家去先研究那儿，看看有没有危险。但是无一例外，这3个星球都是记了。咱们前面不是说过石村号前往了神盾7号星球吗？就有一个圣印就被埋在那儿了。神盾7号过去猎解这星球的时候，把这圣印给挖出来了，还不知道那里面被埋了那个红色的圣印。去的时候，主观上是不知道的，不知道，所以说把那圣印弄到那个飞船上，才弄了这么一档子事儿，才发出的那个求救信号，才看到这个场面。人类去往那个神盾7号本来就很可疑嘛，你刚才说了嘛，对吧？其实有一份原因啊，就是人类啊。因为这个圣印的魅力太大了，而且呢，圣印可能在人类中间啊迷惑了一大部分人。就是地球上有一个宗教，因为这个圣印产生了一个宗教，就是迷信他们的。对，迷信圣印的这个宗教叫统一教啊。统一教呢，它可能是被那个圣印操控了哈。就人类中这个统一教特别大，他们认为被转化的尸变体才是人类的进化方向。进化的方式，上天的礼物嘛，我变成这样可能是对的，他们这么想，还要加速那个，对，他们会加速，对，他们渴望这个力量嘛，而且统一教的势力特别大。我为什么说统一教会这么厉害呢？咱们之前说过，因为地球的这个资源枯竭嘛，地球开始内战，各个国家、各个联邦就打起来了，民不聊生，非常非常惨。所以因为在那个惨的时候，这个教会就力量会强大嘛，统一教的人员会越来越多嘛，高层也得渗透了吧？统一教很多人都渗透到那个高层去了。因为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咱们石村号去往神盾7星球的这个事儿，就是统一教人派人去的，就知道那个地方有圣印，他就派人去的，这合理。对，因为那个神盾7号离那个地球很远。举个例子来说，你做实验，你不能在家门口做吧？对吧？神盾7号这个最后退役的时候，就派他去，想把这个圣印弄回来。更可怕的是，咱们在游戏中和影视中可以看到这些教派的人会拿尸变体做一些仪式，他们会崇拜这些尸变体。统一教这些人还会自杀，然后他们自杀前会留下一句口号，叫做“让我们聚合”。那不就魔教吗？就邪教。对，他自杀。关键是那个聚合是什么意思？聚合为什么会留下一句“让我们聚合”呢？那个怪物不能融合是那个意思。因为这圣印根本也不是什么上天的礼物，而是一种武器。咱们可以看到是一种高维生物的武器啊，就感觉比3体中的二向箔还可怕啊！因为二向箔直接给你降维了嘛，就很痛快。是吧？圣印呢是先通过制造幻觉诱惑你，复制成很多种怪物，让这个星球的原住民转化成尸变体，然后让他们一步一步疯狂。等到整个星球大部分人变成尸变体了，变成一个活的地狱了。圣印呢，我在前面确实说过圣印是可以控制这些尸变体的，集体意识。圣印控制这些尸变体，当这个尸变体足够多的时候圣印的面前就会聚集数以万计的尸变体，把它们召唤到自己身旁，然后呢，就将它们吸收、融合。所有的尸变体都会被这股能量抛到平流层当中，相当于把这个星球包裹住，然后它们一起进行一个超级大的变异，将一整颗星球变成一个巨大的尸变体。这些尸变体遍布整个宇宙，只有一个目标，那就是吞噬所有的有机生命。在设定中科学家说过，那为什么人类从来没有接触过外星人呢？不是因为这些外星人不存在，而是因为一个巨大的致命的侵袭性超级强的捕食者吸收了我们银河系内的大部分生命。所以说地球就像是一个孤岛一样，旁边都是死亡的空间也照应到标题死亡空间了。地球虽然说没有变成这玩意儿呢，但是呢无形间在设定中暴露了自己的一个坐标。这一个信号出去了，引来了无数个星球尸变体，人们叫它血月。
它们长着一个巨大的嘴巴，外加无数条触手，它们饥肠辘辘地盯着地球。既然地球没有变成他们的兄弟，那就会把地球当作他们的食物了。可以说，整个死亡空间的故事设定啊，人类最后应该是被灭族了，这是非常可怕的故事。召唤了一个大恶魔。对，你想，其实这个故事还很可怕，就在于人类一开始猎解剑嘛，你是去猎解星球的，你也不管我这有资源我就猎解。但是红月不也这样，对吧？血月知道你坐标之后，啪一来就把你吃掉了。有点绝望。那如果提前知道这个事儿的话，他能改变不了，改变不了，因为咱从现在倒推来说，恐龙被灭绝那一刹那，这个圣印来到地球的那一刹那，就在等待着被人类发现。有时候无知可能真是一种，对吧？对，是不是感觉10村号狗都不去啊？哎，狗都不去，给你一次机会，给你1个亿也不去啊？不去。好了，那咱们下个故事再见吧。咱下个故事可以讲讲最不愿去的村庄，也很恐怖。好吧，咱们下次再见，拜拜。